电视慈悲爱众生。接下来请收看大宝法王乐部教员集。无明，因为无明，所以我们就有很多疑惑。大部分疑惑是自己乱作而造成的，实际上并没有那么严重。忏悔，我觉得每个人应该要能够接受自己，原谅自己的罪业与错误，并且积极地去忏悔，改变自己。要不然，很多人都活在罪业的阴影当中，无法走出来，这样很不好。自心，我们的行为和语言上的善业都跟我们的心态息息相关，整个的要点精髓就是我们的心。因此经典说，教诲观察自己的心是关键，我们应该和自己的心好好交流开会，讨论一下怎么做是最好，听听自己的心有什么好的意见、好的计划。我们应该好好整理自己的思绪，好好关爱自己的心，保护自己的心。Thank you.
心。外在的佛像一直坐在那里，是不会动的。会动的是我们的心。释迦牟尼佛现在不在这世间。我们现在看到的佛像和唐卡，只是在提醒我们佛的样子。但真正能改变一切的，是我们的心。释迦牟尼佛，我们最熟悉的就是释迦牟尼佛，但有时候最不熟悉的也是他。有很多人修持之后，就忘了教主是释迦牟尼佛，口里讲的都是我的上师，我的本尊，却忘了我的教主。我们要记得释迦牟尼佛，随时恭敬他，感恩他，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我们一定要记住。智慧能够分辨善恶，分辨取舍之道，就是智慧。我们能具有这样能够分辨清楚的智慧，才会进步的。
恶友。恶友是指能够摧毁我们细微善业的人，恶友也不一定是人类，而是泛指一切能让我们的心趋向于恶，增长三毒烦恼的对象。因此，重点在于，如果自心无法做到不去顺应或对抗三毒烦恼制胜的物件，那么就算自己再努力去舍弃为人的恶友，其实也于事无补。有些人说，这就是我的个性，没办法改变。我不太喜欢听这个，虽然不能百分之百掌握自己，但有百分之七八十，我们是可以改变、掌握自己。为什么要骗自己？我不会做，不会改变，好像驴子一样。我们的脑子要清晰一点。如果你想要更美好的将来，就需要改变自己的心态或者思想。留意，我们平时一定要多留意自己的行为举止和心态，否则沾染上不好的习气时，人就会慢慢改变。就像喝酒，开始时就喝一点点，直到有一天自己都没办法控制，到了这地步就难以回头。我们毕竟还有更长远的未来，所以在开始时就要留意。我们要为自己准备一个比较有希望的未来。
佛教徒心胸要开阔，不要有偏私或者分别心，法无高低，只有利益到或者没有利益到的分别。法本身没有分别，焦点是这个方法对这个人适合与否，是不是能帮助这个人，而并不是这个法很好就一定要给这个人。希望大家注意这点。正面，若我们不断地在回忆痛苦，沉溺于痛苦，倒不如做更有意义的事，换一个角度方式来思考，就是要以正面的心去思维，自己其实也有快乐、福气、福德的部分，这是我们应该珍惜的部分。因此，比起我们不断地回忆，溺于过去的痛苦，还不如开展出正面的情绪，走向光明的方向更具利益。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仍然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透过大师傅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佛教慈悲置业曼殊势力中心，观音的慈悲普门品开课通启，日期4月27日起至6月15日止，共8堂课，
每周四晚上7点到8点半，授课老师陈和明老师。因缘难得，欢迎有兴趣的朋友踊跃报名参加。地址：台北市内湖区康宁路3段99巷10弄2号1楼。报名电话：02-2631-0619，02-2631-0619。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高雄中山书坊陈真义工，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23。地点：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那么我们接着说这个觉沃吉一行人啊，他们离开了三耶寺，往这个涅槃的方向前行。途中呢，觉沃吉的另一个大弟子摩依师，在他的这个盛情邀请之下呢，觉沃吉便决定留在拉萨小住，而且呢就参观了就现在的这个大昭寺。觉沃吉刚到大昭寺门口的时候，就在迎勤他的队伍里面看到有一个身材高挑、皮肤泛白的人，对他大喊：欢迎大奔之达，胜利胜利。见到这一幕呢，觉沃吉呢立刻翻山下马要冲过去，啊！大家呢，一旁面面相觑，一脸茫然，就问道：“啊，请问您这是在做什么？”觉沃吉说：“难道你们没看到有一个皮肤很白的人吗？”啊！大家纷纷点头，都说：“啊，看到了。”那有什么特别的吗？尊者答道：“啊，那位是我的本尊观音菩萨，我想到面前去礼拜，但是追不上他。不管怎么说呢，接下来呢就是觉沃吉就进到大昭寺里面进行参观。当时呢，他见到一尊吐蕃时期的国宝级观音像时，心中为之一振，说自己从来没有见过比这更惊艳、更殊胜的观音圣像。他跟个观音本尊呢毫无二致，于是呢就做了许多许多的供养。接着呢，尊者又见到觉沃佛，他再次发出感叹：这跟释迦牟尼佛没有任何差别，这就是佛陀本尊。于是呢就马上找来了一位尼泊尔也有可能是印度的一个画师，吩咐他画一幅唐卡，要跟觉沃佛一模一样才行。于是呢，这位画师就画了一幅五尊佛陀。觉沃吉一看呢，说道：啊，不像不像，重新画。所以呢，画师又画了一幅，可觉沃吉呢仍觉得不够满意。总之呢，就这样反反复复一共画了7次，终于呢到了第七幅的时候，觉沃吉才比较认可，于是呢就把这幅唐卡留在了他的身边，作为这个祈祷的对象。后来呢，虽然呢他想把这幅唐卡呢寄回印度，但一直没有机会。最后呢，这幅唐卡就留在了涅槃寺，至于现在何处呢，我们就无从知晓了啊。那么觉沃吉在住在这个拉萨的这段时光呢，摩依师等很多人呢从尊者处啊领受了很多灌顶，同时呢他们也一起翻译了度母成就法等等不少的这个密法典籍，
尤其是在莫医师的恳求下，觉姐开演了中观新论释思则宴，当时所讲的这些内容的精华和口诀呢，都被翻译成了藏文，现在也可以看到。与此同时呢，尊者也讲说了一些有关律典的内容。不管怎么说呢，觉姐来到藏地之后呢，原本呢心里有一些弘法利生的想法和打算。比如说呢，上堂课我们提到啊，小乘有四个根本部派，大众部、说一切有部、上座部和正量部。而当时呢，藏地的僧人所受的这个出家戒，全部都是来自这个说一切有部。而觉姐呢，想要将另外三个部派的戒传也都传入藏地，这样一来呢，藏地就可以完整的具备三个部派的僧团。但是呢，由于在此之前呢，印度的部派之间就有互相争吵不和的先例，因此呢，准顿巴就觉得藏地会有类似的情况发生，所以呢，就制止了觉姐建立四部僧团的打算。所以呢，甚至今日呢，藏地所有的僧众都是属于说一切有部的僧团。总而言之呢，觉姐的这种种种计划呢，最后呢都未能实现。连他自己也感叹到啊，不让我讲密法，不让我讲这个《朵花金刚歌》，现在连僧团也不让我建啊，那我来藏地还有什么意义呢？后来呢，几十年之后，米勒日巴尊者也曾经对冈波巴这样说过：藏族人太笨了。不让阿底峡尊者这样的精通密法的人讲说密法，简直就是愚笨之极。众生永不停息，生命电视。接下来请收看净土系列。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我们学习弥陀要解，最重要的还有包括弥陀要解这一部分，它调和
讲义这里讲，调和禅境，调和教境，乃至摄禅归境，摄教归境，破除三种妄执，这很重要。为什么要调和禅境啊？在明朝末年的时候，清朝初年，到乃至于现在，都还有禅宗净土宗的种种的，我们说不合也可以啦。为什么呢？禅宗讲说啊，即心即佛，观心观佛，我要相信自己，当下即是，人人皆是，我要相信我自己，我不要去念外在的佛，或是哎呀，你去极乐世界了，极乐世界你在娑婆世界都做不好，你还去极乐世界，种种的问题。所以呢，藕益大师著作这一部《弥陀要解》，调和禅宗跟净土宗的歧义，禅宗跟净土宗的争执，乃至于呢调和教境。有些人觉得念阿弥陀佛就是事相法门，那天台跟贤首他有学教，有深奥的教理，我们叫哲学理论，那净土法门简单简单的。所以呢，藕益大师他本身是天台宗的思想，不要讲传人，他是思想，因为他不想当天台人，但是呢无所谓，他有天台宗的思想，所以他呢今天用天台宗的思想去解释阿弥陀经的时候，把阿弥陀经的层级拉高到跟天台宗的教典一样的地位，调和摄教归境，那破除三种妄执，这三种妄执现在都有。所以为什么我们现在要学习呢？靠北都是刚人来跟人问说，哎，我是不是念阿弥陀佛啊？人间佛教比较重要的时候，你不知道怎么回答。所以我们学习一下，我假设三个问题，假设三个问题，大家学习一下。第一个问题呢，人间佛教才是务实的，极乐世界是死后的，有没有人家这么讲？有哎，而且还不是小团体，是佛教里的大团体。人间佛教是很务实的，人间佛教呢是佛陀的本怀，要建立在此生的世界，把这一世界建构好。所以人间佛教比较务实，极乐世界是死后的，往生后的，你看不到的。这个时候第一个回答，要解六性的结文。第一个回答，我们尽量都用经论来回答，因为人家才不会说，师父你自己的回答。修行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有人问问题的时候呢，我觉得可以，我觉得，我以为，我认为，他都是我的想法。那如果我的想法不行的时候呢，不然我去问一下别人的想法，人跟人的想法，不是佛的想法。所以我们看一下要解，它有一个六性的结文。好，在22页，最后一行，如此信疑，则娑婆即自心所感之慧，而自心慧理应厌离；极乐即自心所感之境，而自心境理应心求；厌慧须舍至究竟，方无可舍；心境须取至究竟，方无可取。藕益大师在《弥陀要解》里面不断不断地强调一点，自心跟极乐世界的关系，自己的心跟极乐世界的关系。这也就是为什么净土法门到藕益大师手上，要解传出来之后，净土法门它可以调和禅宗，它不再是外在的表象的偶像式崇拜的法门。因为如果没有藕益大师的要解，净土法门念阿弥陀佛去极乐世界，它就变成偶像式的崇拜，我只是依照这个法门然后去追求一个世界。所以他讲说，如此信矣，则娑婆即自心所感之慧，而自心慧理应厌离。什么是娑婆世界？自心所感之慧。这在《维摩诘经》里头有一个故事啊，舍利弗
舍利弗他有一天问释迦牟尼佛，诸佛的净土都很清净，因为诸佛果德圆满，那世尊我看你的净土好像不怎么干净。那世尊他后面没有讲，那佛这个时候呢就足指暗地，用脚趾头按大地，大地变成黄金琉璃的样子。然后呢佛跟舍利弗说，这是我的境界，这是我的境界，这是我的国土。就像《妙法莲华经》里头讲的，众生见洁净，大火所烧时，我此土安稳，天人常充满。众生看到灵鹫山很脏很乱，乃至于到洁净的时候还有大火跑出来烧，但是呢众生见洁净，大火所烧时，释迦牟尼佛说，我此土安稳，天人常充满。后面我此土安稳是释迦佛的境界，不是我们的境界。但是我们看到的是什么？很脏很乱的灵鹫山。应该是6年前第一次去印度，第一次去爬灵鹫山，那个时候我就发愿说，我再也不来了，我绝对不来。因为印度灵鹫山很脏很乱，然后呢路边都是小乞丐，然后如果你发钱给一个人你就完蛋了，全部围上来，然后你排队哦，再发1块钱1块钱、奇怪，你不是拿过了吗？然后就排了一轮，然后冲到队伍最后面再排一轮，你怎么发都发不完。这是印度灵鹫山。然后呢如果你身上钱发完了就给糖果，给糖果你发现到最后你们东西什么 都被拿走了，因为你一边给糖果他就一边在旁边等其他东西，然后最后你的汽水也没有了，然后你的什么东西都没有了。灵鹫山，那所以第一次我去灵鹫山我不要再去哦。然后明年好像又去了一次，因为第一年是大宝法王的法会，第二年还是大宝法王的法会。那两次去印度，真的印度真的不是很好。从第一次去印度最惨，从下飞机开始拉肚子头痛，到上飞机回台湾然后又好了，宵夜障。但是呢我们看到的印度是很脏很臭很乱，很多平民，这是我们看到的。但是释迦牟尼佛看到的是清净相，我此土安稳，天人常充满。所以呢就像我们做三十心愿讲说，岂非迷雾之自疏，致使圣凡而彼此。因为我们自己有迷跟悟的差别相，我们自己是在迷的凡夫，我们讲在缠的凡夫，缠缠绕的缠，就是我们有惑业所缠的凡夫，所以我们看不到清净相，我们看到的是什么？就很脏啊，很臭啊，很乱啊。那娑婆是自心所感之慧，而自心慧理应厌离。为什么要厌离娑婆？因为我看到了这个世界它就是不清净的。人间佛教有一个很根本的状况，它没办法解决，是什么？娑婆世界只会越来越糟，它不会越来越好。尤其现在是五浊恶世，五浊恶世呢，劫浊、见浊、烦恼浊、众生浊、命浊，这五浊呢它会越来越增长，烦恼越来越多，污染越来越多，战争越来越多，疾病越来越多，这是没办法控制的哦，这没办法控制，它就是为了越来越多。为什么？因为我一个人要把人间转成净土，但是众生的共业就是它会越来越差，除非这个时候众生的共业已经慢慢没有了，然后又开始共善业，然后弥勒佛降生。所以什么是人间净土呢？弥勒菩萨降生在人间成佛的时候，他是人间净土。现在有困难，所以我们现在如果强调人间净土而忘记极乐世界的时候呢，你没办法解释它为什么会越来越差。我把这一辈子做好，有时候是讲人间净土是对的，我们应该要做好应该做的本分，但是不只有这样，不然就会大家整天在强调父慈子孝兄友弟恭，然后呢慢慢的就忘记了我还有一个更超越的东西，它是我临命终的时候我要去的一个清净国土。所以眼光放远一点才是修行的目的，我不能只顾好现在而已，我还要顾好未来。我的未来是什么？未来我还有无量光无量寿这一条路要走，我漫长的菩提道我要靠什么撑下去？靠我一个人去把这个人间转成净土吗？有困难，因为众生的共业。
所以这个时候我回到净土门，我放眼未来无量光无量寿的菩提道，这条路才是稳的。所以第二个回答，这两个回答，第二个回答这里我整段都打出来了，所以不用再翻了。要解劝愿流通断，在讲义第二页第二个回答，妙因妙果不离一心，如秤两头低昂实等，何似娑婆报尽方欲保持，直今信愿持名，便非娑婆界内人矣。这里打错一个字，便。妙因妙果不离一心，极乐世界的因果，因是什么？念佛。果是什么？极乐世界。念佛跟成就极乐世界跟往生极乐世界不离一心，我内心的无量光无量寿促使我去心求念阿弥陀佛。不然大家想想哦，我们罗东这么多人，今天来听要解的多少人，而且有一些还可能是 被叫过来属于公口要旁听我解的吧。但其实呢，哎，这就是因缘啊，不然礼拜六本来人应该不多啊，但是我看人还是可以的。那大家来这里聚会一处，一起学习弥陀要解，代表说我们过去因缘成熟。什么因缘？内心无量光无量寿的种子发动嘛，内心想要追求成佛，想要去极乐世界，这都是善种子，它在起现行啊。所以让我们在现在这一起研究，一起学习弥陀要解，未来呢大家就在极乐世界诸上善人聚会一处，我们讲莲池海会好相逢嘛。后面这八个字很重要，如秤两头低昂实等，秤天平一样的，古时候那个秤像天平一样的，这边比较重，这一边就翘起来嘛，对不对？左边重右边就起来，右边重左边就起来嘛。如秤两头低昂实等，它是平均的。所以我们同样的，娑婆世界的烦恼性重，极乐世界就轻嘛。所以我们现在把极乐世界放重一点，娑婆世界的烦恼就轻嘛。所以啊，修行八个字，生处转熟，熟处转生。什么叫生处转熟呢？我们现在对什么很陌生？对西方极乐世界的功德相很陌生。那我们对什么很熟？对你家庭很熟，对你事业很熟，对你的贪心很熟，嗔心很熟，愚痴很熟，甚至对我们每天晚上在追的八点档很熟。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有些在追八点档的菩萨，他追八点档的时候，有时候在旁边听，那个什么名我都没记啊，我怎么听都听不懂他什么名。哦，他哦，他就是那个谁谁谁的儿子啊，那他跟谁谁谁在一起啦，然后、哦、他跟谁谁在一起之后他又去做渣男，然后跟谁谁谁在一起，厉害了。这个如果你进去开始追八点档的时候，谁是谁都知道，对不对？就像我们说，如果你在追宫斗剧的时候，那个如意跟谁在一起啦，那个魏璎珞跟谁在一起啦，然后他又害了谁啦，那个就是我们熟的，明明就是一个跟我没有关系的人。那我们想过一件事情，这个跟我没有关系耶，一点关系都没有的人哦。然后呢，为了要去追剧，我们还会记一下那个名字哦，对不对？我们去记一下，还会记一下哦，那个简秋就是那个皇后的侍女，你还会记一下，哎，那到底谁是谁，谁是谁？但是，哎，极乐世界是我们未来要往生的地方。请问各位菩萨，我们对观音菩萨熟不熟啊？对大势至菩萨熟不熟？对清净大海众菩萨熟不熟？我们讲清净大海众菩萨，他不是一尊耶，所有去极乐世界的菩萨都叫清净大海众。我们随便考一下，我们如果说觉得说有在追宫斗剧的，对不对？什么后宫甄嬛传剧十个名字你至少还知道果郡王，但是呢，极乐世界清净大海众菩萨十个名字举得出来吗？想一下，哎，有困难。代表什么？我们对极乐世界不熟。那生处转熟，就是我们把娑婆世界的烦情减少一点，要开始对极乐世界熟起来，叫熟。那生处转熟，要把极乐世界熟起来，熟处转生，把娑婆世界放淡一点。所以回去呢，有功课啊，
什么功课呢？读完弥陀要解，亲近大海中菩萨，至少想个十尊来吧。那十尊很难想，往生极乐世界的祖师都叫亲近大海中菩萨，净土宗到现在就13祖了，我们怎么想都可以想出10个来吧，对不对？有名延寿大师、善导大师、莲池大师、偶益大师、印光大师、初祖慧远大师、沈安大师，这些都是圣者啊，乃至于说我们西藏的噶玛恰美仁波切也是啊，这些都要往生极乐世界的圣者啊。所以乃至于我们近代的，我们讲唱功师父啊，然后祖云上人啊，这些他们都想去极乐世界啊，那也都已经往生到极乐世界啊，那他们都是亲近大海众菩萨，我们要对他熟一点啊。所以呢，有时候我们觉得说，举例来说，我们讲极乐世界好了，大家有没有读过《观无量寿经》？请问读过《观无量寿佛经》的，请举手。啊，有，好，请放下。读过20遍以上的，请举手。没有啊，对啊，那。同样的，我们说我们要去一个地方，我们都要上前要做功课啊。我们要去，觉得说要从宜兰去台南玩好了，你至少做功课嘛。台南有安平古堡、艺宰京城，有什么什么古迹，我都还会做功课。我还去极乐世界，然后极乐世界的功课都不做的，是反正我到了之后就会看到了，是吗？我到了之后，反正就七宝池、八功德水，我到的时候到了再看，我也不需要知道那边有什么。所以呢，有时候我们讲说什么叫务实，这里讲人间佛教是务实，我听过人这样讲，人间佛教很务实，极乐世界是死后的世界，它为什么会变成死后的世界，这要问我们自己修净土法门的人，有没有想要在活着的时候就好好的把极乐世界观想出来。古时候的大德常常修啊极乐世界，尤其是观无量寿佛经，那个时候偶益大师、莲池大师的年代都还有啊。尤其那个时候智者大师跟四明之理大师，我们刚才讲妙宗超出来之后啊，天台宗的道场它不是用禅堂，它是用观堂，止观的观，修16妙观的观堂。然后呢，拜就是拜大悲忏、拜净土忏，拜完忏去修观，让我们对极乐世界熟起来，熟起来嘛。所以呢，讲说如秤两头低昂十等，天平一样的，娑婆世界重一点，极乐世界就少一点。所以我们现在要回过来，极乐世界放重一点，娑婆世界轻一点。那怎么样让极乐世界重一点呢？要去熟悉极乐世界，它要变成我们的熟境界。如何变成我们的熟境界呢？要读观经啊，要看一下那边的环境啊，要读无量寿经啊，我们要知道说，哎，阿弥陀佛怎么发愿呢、啊？乃至于每天诵阿弥陀经啊，阿弥陀经很重要哦。他从一开始劝信、劝愿、劝行，中间也是劝信、劝愿、劝行，乃至于我们学要解啊，学弥陀要解，然后慢慢的，我们就会对极乐世界越来越熟。然后呢，何事娑婆报尽，方欲保持，哪里等到？何需要等到？四是等待的意思。何需要等到娑婆世界的业报尽了，就是死掉了，方欲保持，才到极乐世界去受身呢？不是哎。只今信愿持名，便非娑婆界内人矣。我们现在信愿念阿弥陀佛，我们现在呢体是凡夫，但是呢未同菩萨，我们在极乐世界。其实就已经有位置了嘛，所以呢，此界这是祖师讲的，此界一人念佛名，彼土便有一莲身，但使念念常不退，彼花还到此间营。就是我们在娑婆世界有一个人念阿弥陀佛，想去极乐世界，西方极乐世界就有一朵莲花出来，然后呢，只要我们念念常不退，极乐世界的莲花。等到我们临命终的时候，他又回来接引我们。所以呢，重点是何须娑婆报尽方欲保持，只今信愿持名。重点是信愿持名。我现在信愿念阿弥陀佛，我们就不能再说我们是娑婆世界的人，这才是真正转化娑婆世界成为人间净土的办法。
不是把娑婆世界这一些东西，我整天在忙这些娑婆世界的事情，然后呢办很多活动，办很多文教的事情，感觉好像很热闹，然后说我在做人间佛教的教育。应该说我把重心放在极乐世界，放在念佛法门，然后把内心转变成极乐世界诸上善人聚会一处的境界，慢慢的劝化更多人念佛，然后慢慢娑婆世界就有更多更多念佛人。所以啊，在善导大师的《观经四帖》书讲说，念佛人是什么？人中好人，人中妙好人，他是殊胜微妙的好人。所以没有一个好人会超过念佛人的，念佛人人中妙好人，他好好念佛，他的内心跟阿弥陀佛一样柔和忍辱庄严清净，人中妙好人嘛。所以重点真的是放在念阿弥陀佛，相信极乐世界，愿生西方净土，那才是真正可以转娑婆为净土。这就是人间净土的重点，把娑婆世界变成极乐世界。但是不是我要改变这个娑婆世界，这个操作模式不一样哦。一个是我要改变这个娑婆世界，但是我们相信众生的共业会让这个娑婆世界越来越糟，五浊恶世越来越炽盛。那念佛人是我从内心里面意念极乐世界的清净功德相，然后呢我变成人中好人，人中妙好人，去劝化别人。我们讲自信教人信，自己相信极乐世界，我教人相信，然后慢慢的呢，比如说我们现在在场如果20个人30个人，就有20位30位人中妙好人，这30位再去推广极乐世界净土法门，再去推广念阿弥陀佛，就有更多的人中妙好人。到最后呢，娑婆世界虽然是五浊恶世，但是我们看到的是有越来越多的善人，他愿意念阿弥陀佛，越来越清净，越来越庄严，这才是真正修行极乐世界净土法门的方法啦。愿消累劫诸业障，愿得福慧日增长，愿尽此生出娑婆，愿佛接引生安阳。阿弥陀经要解先学习到这里，向下文长赋予来日。护持台湾燃灯功德会，邮政划拨，户名社团法人台湾燃灯功德会，划拨账号50323858，50323858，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202-608，012-001-202-608。有关弘扬佛教教义及活动相关之供养僧众、供斋、点灯、慈悲施食，要供焰供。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南投分会纪念释迦牟尼佛圣诞浴佛节暨庆祝母亲节，举办感恩习斋祈福法会，恭请上至下乘法师主法，日期5月15日星期一到5月16日星期二，恭送大佛顶首楞严经，5月16日星期二圆满日，下午3点释放余钱咽口。法会地点起源素食百汇素食餐厅，彰化县园林市大同路1段455号3楼，洽询电话南投分会0492561311，0492561311，草屯分会0492315999，0492315999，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周老师的蔬食厨房，敬邀大家同来料理蔬食，上供诸佛，请线上填写表单报名，或是电话洽询0395802286，0395802286，日期5月17日星期三10点到15点，地点佛教慈悲置业东山吉祥书坊，宜兰县东山乡东山路2段478号。
从前，在佛陀的居所附近，住着一个名叫勾格的猎人，脾气暴躁，不通情理。一天，勾格带着一群猎犬到附近的森林去打猎，途中遇见了一位突破的比丘。勾格没来由地生起气来，口中不断咒骂着：“一早就先碰到了个光头，真是倒霉。”骂着骂着，勾格还是带着猎犬们往森林的深处前进。比丘也继续前去化缘的村庄。在回程的路上，什么猎物都没猎到的勾格，竟又遇上了托钵回来的比丘。这下心情更糟，看到比丘迎面而来，他满腔无从发泄的怒火又熊熊燃烧了起来。今天什么都没猎到，一定是这光头害的，没想到一天来回碰上两次，说不定接下来几天都一起倒霉了。盛怒之下，勾格当场就对身边的猎犬下令，要他们把比丘吃掉。今天出门打猎白忙了一场，都是你害的，你这看到就让那倒霉的光头。比丘惊慌地说：“这位先生，我跟您素未平生，无冤无仇，你怎么就突然就要置我于死地呢？”勾格一心只想将比丘除之为快，情急之下，比丘只得拔腿飞奔，爬到树上。猎犬们不会爬树，于是便围在树下不停狂吠。勾格也随手抽出了剑，往树上不断戳刺。比丘在树上拼命地左闪右躲，狼狈不堪。一不小心，他的袈裟就从身上滑落了下来，正好当头撞在勾格身上，看起来就像勾格穿上了袈裟一样。一旁的猎犬看到穿着袈裟的人，都以为是比丘掉下来了，纷纷扑上去狠狠地撕咬。勾格马上就被咬得皮开肉绽，奄奄一息。比丘爬下树来，看到已经断气的勾格，心里觉得十分难过。他心想，虽然我无心杀人，但这个猎人还是因为我不小心掉落的袈裟而被猎犬咬死，我这样子是否也算犯了杀戒呢？他越想越不安，即刻到了佛陀面前请示。佛陀听了事情的原委，便安慰比丘说：“比丘啊，你并没有过错，那个猎人是因为自己造作恶业而受害，而且他上辈子也同样是个伤害无辜的人。”学佛多一点，可以告诉孩子我虽不杀伯人，伯人因我而死的典故，让孩子知道人生无常以及如何去应变。每个人生下来都有他的一条路走，每个人的人生之路都不一样，但是如果有了坚持的原则与信念，人生之路可能会比较平顺些。无常是佛教的真理，佛陀告诉大众，无常是世间的真相。人的一生从婴儿、孩童、少壮，及至老死，当中无数的悲欢离合、喜怒哀乐，所有的人事都像水面的一些泡沫，而泡沫冒起来又破灭，都在说明没有什么事情能永久掌握，而